我们来试试看 Do-M， 这对好油哦，但是应该饼干那对还稳吧，我想。可阿皮卡那个位置可以换一张星矢吗？如果那个位置再换星矢，我会觉得你不如就用星矢当队长去玩好了，真的会比较稳一点。相处久了，我觉得你个性蛮骚包的。感谢老鹰道士的称赞，算是称赞吗？好，回血，回血，回血。哎，贝利亚队队啊，我们要不要玩玩看贝利亚当队长啊？可以哦，可以哦。有空可以看看黄豪平的脱口秀，你的开车技巧绝对大幅提升哦。真的吗？好好好，有机会我拜读一下，拜读一下前辈的开车技巧。子龙没有木墙吧？只要有心，人都可以打出木墙，人人都可以打出木墙，即使他是子龙。你的手速有专门练过吗？没有啊，就是每天开车就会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快，到最后就抓不住了，抓不住的手转与车速，太常开车。好，可以了，我们解锁了，在这里开这个旗子，直接打，直接打，没毛病，没毛病，直接打，打起来。光珠叛逆，怎么刷技能？就一直刷床上的关卡。好，这边带走，我想没问题。好，挑战二风王，二风王是谁啊？日月狼吗？有点难，日月狼有点难。我上班偷看，上班偷看，很棒。好，我想接下来要怎么开会好一点？接下来其实开子龙家这个追打应该就过了吧。对，没有什么特别的技巧，就这样子打过去。好，非常棒。可以实战贝利亚到底怎么玩呢？看解说影片还是不懂。好啊，不然我们下一队来那个贝利亚。不对，下一队我们要试什么？我觉得我们贝利亚放在今天最后一队来玩那个娱乐的感觉，好不好？贝利亚当队长。最后一队，今天的最后一队，好吧？我们先把一些实用的卡片给实用的队伍给解决，给通关。可以问一下，我燃烧符是不会扣血，只会回血。你是用秦皇吗？只有秦皇才能这么肮脏，好吧？才能这么厉害。好，这边的通关技巧，我们要适时的被打，这样才能维持最高倍率，一直被打，一直爽。下一个玩子龙好不好？你说的都好，你说的都好。你有按下地按钮吗？没有按下地按钮，你说的都不好，好不好？有按下地按钮，我们再讲话。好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好吧，可以了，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。那我们这边来回归起来是什么的？好了，没有强化植物是不是会被打爆啊？应该还好吧？偷嘴。偷嘴秦皇，我们子龙快跳了，子龙，不知道为什么要在喊子龙的名字。我按了，为什么没回我？啊，白乐 ，Hello， 看到你了。为什么这队这么厉害？那根本不用开爆发也会过啊。好，耶耶耶！没有强化猪，这边有强化猪，没有强化猪，完了，这队怎么用强化猪啊？这队没有强化猪，好，我们只好开这个啦。最遥远的距离，没有强化猪，没有强化猪，好棒！这刚好完美的隔开。啊，过了，好爽，可以。刚刚试了贝利亚双队长的暗珠，有够多，随便消都单张千万甚至破页，真的假的？这么猛吗？你是不是官方派来的工伤？哦，没有，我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这个叠珠刚好帮我叠好，这么佛，这么佛，新的公司我还是第一次看到。
好，一大坨木珠，对，哦，可以可以，好，打他，木珠用叠的，耶，野猪，真的假的？那个贝利亚当队长玩起来这么强哦。好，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。我们要洗技能在这边，完了，差赛。最怕空气突然尴尬。好，只好开个爆发了啦。我们今天会试十对以上啊，所以没问题。越来越嗨，越玩我越嗨，嗨起来好不好，各位？人生就是要嗨嗨嗨嗨人生。好，差不多，这边有无数了。插个暗数。不！啊！火猪，这一盘火猪叛逆呢，很叛逆，我喜欢，但是先不要，太叛逆了。怎么办？现在很尴尬哎，进退两难。有个方法，我们洗技能，然后不行，不理，又被打，又被打。我们不消火珠好了，好不好？可以，这么办得到？不消火珠，然后被打一下，那我们这样就有倍率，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可以，好，被打一下。舒服，被打两下，好 ，CO 两回合，这回合过一回合，还有这一回合，糟糕，那这边怎么办？完了，其实可以再被打一次，因为我们这边好，我们不要消暗珠，我们 hold 住全场，可以，我们这场子我 hold 住，这样子可以吧？他会不会死啊？没事，就是这么厉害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爆发，应该可以吧？来了 ，Go！ 这个这样，哇，有点难。好。没问题吧？可以，就这样。感觉要吃屎了，不会啦，这对吃什么屎？水货，这水珠，水珠，好，试试看这个，水珠。再加一次，相信你。有了，果然子龙是我们的朋友，好朋友啊，好朋友。好，来试试看，好像有什么东西被挤掉了，算了，管他的。过啦，666，准备过了吧 ？OK， 过了。我今天神魔送了两抽都是欧布，哇，好扯哦，恭喜。好，可以。这个木属性伤害只剩下10%，10%可以给他来打2亿，好扯哦，这伤害坏掉了。好，这里新诸多尔，我们先打克里斯开，稍微的回血一下。其实这边不用怕，就是这边我们就是洗技能的感觉，洗技能的一个感觉去玩它。这是狗干大爆射，什么东西？那是一个名词吗？狗干大爆射。好，我今天又学到了新的词语。阿红安安，好一阵子没来你的频道看台了。Hello Star， 因为有你的到来，我们今天的直播变不凡。今天好的狗腿哦，好吧，真的很谢谢大家来看直播啊，让我。不是自己一个人嗨，是一群人一起嗨。
有什么队伍推荐？还蛮多队伍很推啊，就是，哎，这里怎么办啊？这里特别尴尬，我觉得。好，我们先开这个好了。然后要不要洗技能？四回合好像洗不到，对不对？洗两回合说不定可以，但是四回合太久了，所以我们还是开一个爆发好了，我觉得。哎，其实我们应该被打再开紫龙的哈，那样感觉比较划算啊。但是开了就开了吧。哎，有强化植物，完美。然后再这样子试试看。嗯，可以斜转一次好了，好不好？一二，一，哎，其实可以叠出哎，所以我们这样子，一、二、三，好，可以可以，我知道怎么转了，来吧，来玩个叠珠的感觉。嗯，铁珠怎么玩啊？特别难，特别难。啊啊啊！应该可以，可以，应该可以。好、啊，好，试试看哦，写着。嗯，有 feel 有 feel， 死不了，真的假的啊？普拉皮卡一，哇，我应该开爆，我应该开龙科的，糟糕，唯一赌了，赌了赌了赌了，这边要赌了，一、二、三啊，好，一万九，第二个三万八，这还可以再过去吗？好像不能过去了，我们就这样吧。我就这样吧，我刚才好像，我刚才再走一步就可以完美的消除了，但是没有办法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这个龙哥开掉也是没有问题的，这对喜羊狗可以。我刚应该直接开龙科了，那个伤害会比较直接一点。是有一点点。好啦，那我们就吃一颗啦，因为我们刚才有开龙科，就这边就过了，所以我们就当作刚才什么事都没发生，好不好？没事没事，可以可以。好，我觉得是刚才那是没问题的。然后来啦，培根。让我好饿哦，在半夜，培根让我饿。OK OK， 所以刚刚就当作是临时剧本 ，OK， 这是我们之间默契哦，就觉得就说这是临时剧本就好了。好，其实也是临时剧本啊，嗯，好，这边不要消到水珠就没问题了。水珠有一颗坏掉了，水珠这边慢慢磨没有问题。好饿啊！现在睡会太早吗？现在睡我觉得是正常人的睡觉吧。只是我们聊天室还蛮多不正常人的，没有啊，就是一起开车的好朋友，半夜开起来特别嗨。转点新珠出来用，没有叠好，小失误，小失误，不要消水珠，好，没问题，完美。你正常睡是几点？早上七点吧，我不知道哎，你们都几点睡啊？我都啊，有时候会忙到早上，所以很多时候其实我是早上才睡的。像昨天我就早上才睡啊，我做那个影片，做什么？
我有做一个分析影片，今天中午发的，有人知道吗？有人知道那个名字，影片的名字是什么吗？我看一下大家是不是我的忠实粉丝。有人知道我今天中午发的什么影片吗？好，稍微回写一下。怎样叠个猪 ？OK。贝利亚，对，灭绝神话忠实粉丝，我知道。灭绝神话，大部分影片都有看到你的留言嘞。对，我们分析贝利亚，然后我就做那部影片，我昨天做超晚的，做到今天早上才做完，所以这是一个爆肝的行程。真的希望大家那个不知道贝利亚要不要脸都可以看那部影片。对，贝利亚的分析影片，对对对，大家都知道，好猛哦。所以你们真的可以认真好好品尝一下那部影片，我真的花了我超多心力在做的。水都没跌到，是血量越来越少啊，天哪，那我们差不多带走他了耶。算了算了，我们先来回个血，开心的回血。好，烧得好烂哦。好，我们开心的回血，就开这一只。好，水珠是不是这边？水珠在哪儿？母猪叠水珠，完美，然后再来吧，这样 OK。 伸手拿番号，哦，为什么突然有人在聊天室求番号？第八关这里会有个仙宫是不是？我们不怕击碎龙科，把龙科歪掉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只要不要烧到暗珠，定时回血应该就可以活下来吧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能不能活下来。月亮只先去洗澡。好，打算是几队？今天打算是十队，十队就差不多可以关了。但我想十队应该是可以啦，照我们现在的进度超前啊。各位红哥的努力观众看得见，感谢小玄。 Hello， 小玄会练，玄哥会练复制人吗？不能小玄就硬叠的。这次是小关难打，最后一关就还好。对啊，最后一关那个，这一关真的是没什么难度，傻眼了。打到王冠就发现，最难的要来了，最难的 BOSS 要来了啊！原来你这么软，心中最软的那一块，永远是 BOSS。这次王冠实在是爆傻眼。希望之后的梦魇好像都可以像这一次有福利给玩家。对，我觉得这样其实也算是一种好处，就是其实不是每个人都想要挑战自己了，然后有些人就只是想拿卡片。那我觉得给想要挑战的人去挑战关卡，就是礼拜五会开放那个关卡，那我觉得很好。然后给想要刷的人也有可以拿到卡片，双赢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次的设计还蛮好的。好，这里的话，这个应该随便打就过了。这里我们就开上最厉害的爆发，我想要怎么开会好一点，因为它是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开这三个好了。五三圣我爸是一定要开的啊，好，这再开啊，只能再开一个对不对？那我们开这个好了，西欧，好，全部都给你，还有骷髅头，我们打最保险的打法带走他。笑到我烂哦！笑到我烂哦！阿红 no 怒吼，好啦，也是可以过啊！你看笑那么烂，对不对？都可以过了，我相信我可以，大家也可以哈。好，第九关没意外，应该也会成事哦。玄哥，你一旦你成事，你就跟我讲，好不好？我来录个影片来记录一下你的城市。人家
最帅的是陈武，你陈氏代表你也很帅。哎、欸，我在讲什么冷笑话？好，我们这边慢慢打就好了。光属性的伤害嘛，光属性慢慢磨。我、哦、是不是应该开一个？应该开一个抖 M 对不对？好，开个抖 M， 那个天降会好看一点。小玄不都刷40张的吗？刷4张就够了啊，最多4张啊，刷太多没有那个价值。哦，叠珠漂亮。目前进度已经大幅超前，所以我会给一些奖励给你，给你一位 F 奶的美女，不知道你意愿如何？啥？太突然了吧！好，你是那个许愿，你叫什么？哇，这好慢哦！你是那个叫什么？有一个老奶奶还是什么的？就是他就给你奖励之类的。达克，你是不是叫抖恩？对啊，这是那个，哇，其实大家都这么叫，所以我就这样叫。好，这边也差不多了，来吧 ，Go！ 好，我觉得就这样开了，这样绝对会过，试试看。Cool！ 什么时候再扮一次超人？什么时候啊？等到可能下一次合作版，我不知道什么时候。好啊，这个压在地上打，其实我觉得我有点后悔开铜虎哎，不开铜虎可能啊在那边开铜虎的效益比较低。果然是阿红哥帮我们熬夜试队伍，谢谢大家、啊，就是熬夜陪我，牛肉面加香菜也太饿了吧。好，这边其实就爆发开一开应该就可以过了，这开一个，然后这开两个，好，直接转起来。伤应该够吧？噔噔噔，怎么转才会好一点？好，好，漂亮！只是升华键没转到哎、欸，算了算了，应该可以过。十，没事，认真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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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我们还活着。你、欸、是不是因为这队没有最高倍率啊？是不是因为这样？完了完了，我感受到一丝的威胁了。这边没有被打到，那个倍率没办法最高哎、欸，很可惜。好，最后的希望了。大家觉得会过吗？会过的聊天室刷个加6，不会过的刷个加7，我看谁比较准。啊、这个好尴尬，天哪、啊！好，我知道怎么开这个，先开这个，然后开关。好，差不多就是长这样了。来试试看哦！哇，加7，大部分还是加6啊！哎、欸，母汤说加7怎样？母汤，母汤哦，给我过啦，给我过啦，拜托啦，拜托啦！啊，多听健康啊！刚刚好最刺激，挂抖音临时剧本。有，可以啦，抖音算稳的。